大众空调滤芯箭头到底朝上还是朝下？看完视频你就知道了。大众空调滤芯建议大家每半年或者10000公里更换一次，尤其是开烂路比较多的车或者空调有异味的车，就需要及时更换。直接打开副驾手套箱，它上面左右两边有2个卡扣，直接用手把它卡扣往上按，就可以把手套箱打开，然后再把手套箱放下去。注意右边阻尼开关有可能会脱落，如果确实掉下来了，那么就要注意里面的阻尼不要掉了。空调滤芯上面有3个卡扣，分别依次给它按开，就打开空调滤芯盖板了。然后往上它取下来，用手把空调滤芯拉出来。可以看到这个空调滤芯非常脏，这才开了10000公里的车就这么脏，还有一个虫子，所以就有了异味和霉味。直接拿出我购买的原厂空调滤芯，带活性炭，比原车好太多了。把它安装进去，注意看旧的箭头朝下，进风口非常脏，反观背风口还不是很脏，说明就是箭头朝下。不要再争论是朝上还是朝下了。安装好空调滤芯盖板，把卡子安装到位，接着右边阻尼开关对准位置，直接往上推，就可以把手套箱安装好。